阴一阳之谓道，有升是阳，有收是阴呢。有向上是阳，有向下是阴，一阴一阳之谓道。上下左右前后绕圆圈，物理的力量，功夫也是这样啊。上下左右前后绕圆圈，上下四方叫六路。这样绕圆圈呢，南光高中啊，前方那个校舍是南光高中，南光高中啊。坐5分车，坐胜利号。也可以买有机回呢。这边也有在卖那有机回，用那个甘蔗渣做出来的。甘蔗渣你看也可以做有机回，台糖有机回，台糖有机回呢。你看这个坐胜利号小火车，另外还有什么5分车？胜利号小火车假日啊，5分车平日只有接受团体约。火车来去啊，牛车来去啊，以前看到的是牛车来去那个影片，现在那个是火车来去啊，台糖5分车。还有胜利号小火车，这个就长得这么漂亮。你看，胜利号假日才有开到那个柳荫。